刑事局展开扫黑，而涉嫌信义夜店杀警案的竹联帮堂主万绍成又涉案，这次是纠众暴力讨债。刑事局与北市跟基隆市警局成立了专案小组，长达了半年搜证，逮捕了万绍成等人，而且还起出了 K 他命等毒品，下午呢移送检方。4个月了，为什么还学不乖？涉嫌信义区夜店杀警案而遭判刑8年4个月的竹联帮堂主万绍成，又因为指挥中山联盟暴力讨债，遭到警方拘捕，移送过程中面色凝重。那万姓主嫌，他因为涉嫌103年在信义区夜店杀警案，颇有知名度，所以他就指挥率旗下的成员涉嫌在基隆市的一件暴力讨债。万绍成所属的中山联盟由不同帮派组成，平时用通讯软体互相联络，遇到纠纷就互相支援。警方长达半年搜证，28号晚间认为时机成熟，兵分多路逮捕涉案成员，陆续侦破跟该群组有关的7个犯罪集团，嫌犯总共57人。警方从台北市以及基隆市等地拘提万绍成等10多人到案，并且查扣球棒、 K 他命、一粒棉等物品，全案依杀人未遂、恐吓等罪名移送地检署侦办。 UDN TV 谢玉信、林伯东台北报道。